国神魔世界奇观就只有一种啊，就是把下面给掏空。你也可以在陆地上盖世界奇观，像什么、啊、新阿姆斯特朗。哎、欸，我是觉得不要盖那种东西啦。要怎么直接叫出间谍是谁？投票。有一本书，我没有看到书啊。你怎么会有书？在国王身上。哦，国王可以直接投。哦、对。梦。来路。刚刚就是想问这个问题，结果他们就开始了。哦。那在国王身上有书。现在国王给你解答，但只能解答这个，其他我可能解答不了。哎呦，有黄金。那国王谁是间谍？哦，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我解答不了，一天只解答一个问题。哇啊！你是预言家，你是只能解答问题，不能帮我完成愿望那一种。哎、欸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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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嗯，还是要靠自己啊。等一下、哦，你们的 answer。我叫一下兔子。好啊。嗯。我的广告不能按了。比较难过，嗯，看一下，我可以上去了，嗯，哎呀，先把奴隶升起来，嗯，这次怎么没有团团？他跑去玩那个啊，十三号星期五了，他好像他不想跟我们玩。他不想跟我们玩啊！对，有新的大大朋友就去找别人的啊！我们不够大，所以他就不要这样啊！人家快200,000订阅了，你看我们，嗯，一个还没死亡，一个刚死亡。哎呀，可以啦！你们很棒，我最会让人家吵架了。这也是一种才能呢、啊。一个在美国根本没办法出片。你为什么？没空啊、你回美国了吗？你不是在那个巴黎了？没有，现在啊。可是我8月14日要回去了。你要去法国做什么？美国不是法国。巴黎不是法国？没有，他现在在台湾。他在台湾。他在台湾。哦，他现在在台湾。淡水旁边的巴黎。没错，在繁星的对面。嗯、对不起，我在国外待太久了。八月又要回去了，不想回去。又要回去了。我也努力升过了吗？我来帮忙升了。还没，还没。我升了两个，还有最后一个要升。原来团团是见色忘友，那色是谁？我不知道了、欸。谁啊？我刚刚看了一下名单，只有梅子跟鹿我知道而已，其他的我不认识。真的假的、啊嗯？没错。所以有哪些名单啊？哪些名单、哦？我不知道哎。20眼睛又戴上去了。升级奴隶哦，好了好了好了。真的哇哦，环境好棒。谢谢谢谢。开战哇！开战了哇！我没有足够的金钱，我要躲起来了。哦，好好好，你先躲起来。有人要去前面挖吗？感觉上来不及了。我没有稿子，我在前面，但是啊，前面有人吗？前面现在没人哎、欸，一个人都没有。我去看看。那巧克力挖掉了吧？他300哎，真假的这么快吗？挖掉了啦 ，ID 就在下面，你是87哦，你是不是间谍啊？哦，你为什么要骗人下去呢？我没有骗人下去啊。过来了，而且他们还盖了城墙，感觉好恐怖哦。这样不行 啊, 啊剛剛！那是我们呢、欸？那是我们啊！那、啊、是我们的城墙哦。你在对面吗？哦，对不起哦，蓝队是我们的。我只是不想让他们直接丢炸过来而已。哦，还随便盖盖啊。嗯，我们的 NPC 后面怎么被挖一个镂空？他有觉得怕？那个是我挖的，因为我刚刚走上去的时候刚好到 NPC 那边出来，只好挖开了。哦。只好先买技能书。哎呀，看到繁星，星，把中介证书放进去了。先买一个这个，然后没钱了，国王好穷。哇哇哇哇哇哇！
我是穷国王。其实我觉得盖围墙，我觉得盖围墙还不错哎、欸。会吗？就是就算挡不了什么，可是至少可以让他们浪费手榴。不会啊，还好，真的啊，真的还好哎、欸，真的、欸。他们也盖围墙了、嗯，真假的？学我。巧克力这边盖围墙，我要去地底了，好可怕哦。其实我在想啊，那个间谍、嗯，如果晚上只有一分钟的话，我们要什么时候来投会比较好啊？白天啊、因为通常一天、欸、一天都会投一次嘛。对啊。嗯、大家如果有看到什么可疑举动的，我觉得你很可疑啊。你说我吗？嗯、我不是啊。你投了会后悔。好心虚的发言。我真的就投不了，你投了会后悔。那就投看看咯。思考。你可以投啊，只是哎、欸，巧克力到我们家来不知道干嘛，回去了。来送东西吧。嗯那送东西吧、哎，可能他就是间谍。就间谍，对啊。间谍，他常常当间谍。对啊，尤其是关键人物当国王的时候。对、嗯。你看，而且国王又是秒杀二号，巧克力在打我，他会打你。哦，那他可能真的就是间谍了。他现在掩盖说他是间谍，所以一定要杀一个回去。就，嗯哼，所以哦。他是突然开始打你吗？还是他追着你 打你？他现在追着我打、欸。从刚刚是追着你打吗？打一下之后又走了，那就是间谍啦。有可能，嗯，有可能。如果他是打往死里打的话，那才是敌对的。大家都好会分散。哎、欸，这样巧克力要去中间喽，要不要害他？嗯，我不敢出门。你不要出去啊！我是孬国王。啊，去做点事。他，我分不清楚他是不是追着我往死里打，欸、因为他真的一直追我。食物吃，食物。哎、欸，在你后面我一开始吃牛排。我说给你，不是给我。哦，我是说给你，不是说给我，不用喷出来给我。我想说你要食物。哦，没有，我有食物，我有食物吃。在努力的创造世界奇观，嗯，镂空建筑。哎呀，思考。哦，啊、安静，食物没了。好了，巧克力要回去了，不用怕了，不用怕了。我上去买新食物。我才刚给你食物，忙又安静了，也太衰了吧。为什么旱季食物会不见啊？明明是牛排啊，跟旱季应该没关系啊。对啊，对你 牛肉干掉了不能吃。哦，今天这场有好多石头，好焦虑哦。你可以上去帮忙盖城墙啊。No， 思考人生，来买个技能书、哦。他们也学我们盖城。哦，就是对面做什么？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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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呦！小心活下来！啊，繁星死掉了。哎、欸，不是我啊！快点快点，哈基在二楼，哈基在二楼，哈基在二楼。真假的真假的，我上来我上来我上来。繁星把人打死了。哈基在二楼冲啊！好，我不追了。可是我只有木剑呢、欸。他在干嘛？搞破坏吗？崩了！影院，你可以买一次啊，你钱很多呢。我杀巧克力两次，我杀巧克力两次，快点出来，出来救我，出来救我，出来救我！来了！国王来救你了，国王来救你了！等一下，你在哪？在哪？丢绿宝石啊！丢绿宝石！我没看到你啊！哦，在外面，我看到了。来了！阿金，不要走！阿金！不要走！哦，通通我的！杀人了，然后我要回家，我补血，我受不了了。通通我的！我要回家补血，好痛哦！他只给了我24个绿宝石，我从他那边，我从他那边掠夺了24个绿宝石。他会偷我们钱啊？啊！你们有把钱放在箱子里吗？
前方箱子更危险吧？对啊，为什么你们有吗？没有啊，没有的话应该……阿基又来了啦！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在哪里？我要把他全球部换成牛马，跑出去了！我要打他！我要打他！我不让他出去！我不让他出去！啊，可是他出去了！欸、可恶！哎、欸，他丢中间珍珠什么？追不到，追不到！没事没事，因为副手、那個……哦，我的中间珍珠被拿走了！哇，难过。我的珍珠，叮当不坏、欸。OK， 好多石头、哦，我要换一些钱出来。杂货商，杂货商，技能书，买什么好呢？你们奴隶升满了吗？满了，满了，满了，满了。闪电一星需要天眼兵。天眼兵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升一下。等一下，你是不是间谍啊？天眼兵怎么可以升？我是说满一下。我昨天没睡饱哦。我只剩四个小时哦。哎呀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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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再清一清。那我先玩一下天眼兵啦。嗯，周围没什么人。好，我继续去挖矿。啊，不对，我还可以买一个，买一个弓箭。哎呀，看看哈，买什么好嘞？无敌术一定要买的。嗯，我们剩100秒就要晚上了。嗯，还蛮快的。如果要投票的话，要趁早哦。嗯，好，那我们现在投，你们想投谁啊？没有想法，不知道。嗯，你们不知道我要怎么投啊？就随便投一个咯。对啊，好啊，随便投一个啊，发起投票。哎、欸，发起投票了。是是。要投谁？要投谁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我们来投刚刚好了。好啊，投我。对啊，反正投错了，明天还是可以投。所以我点了，点。好点。投给四号。好爽哦、喔！我把哈基两颗金苹果吃光了。哇，完成投票喽！哪里？哎呀，我不是间谍。好，杠杠的嫌疑洗清了，接下来我会全力支援杠杠。他不是间谍。为什么你有附魔弓了？你在玩附魔啊？啊，对啊。你射射射射射，你射你射。嗯，我要在这里当炮兵。你要当好炮兵还是烂炮兵？当然是。哦不，还有五秒，快到了啊！来不及喽，时间到了。我变红色，我冲到对面家去了吧？啊、是吗？哎、欸，对啊，你怎么变红色了？你怎么变红色了？哇，间谍现形了！间谍，间谍现形了！怎么？20有 bug， 好大的 bug 啊！间谍直接出来啦！等一下，我看不到繁星哎、欸。对啊，他在对面啊！啊，不是，会不会是我因为冲到我对面家去变这样啊？因为我不是间谍啊！不要解释，因为我不是间谍啊！好大的 bug！ 嗯，我为什么没看到繁星？繁星在哪里？因为我不是间谍啊！你不是间谍？对啊，你不是间谍，然后我们选了刚刚不是间谍，所以间谍其实是隐约，是这样的意思吗？我刚刚看我好像也没跳出来，我等一下我看一下记录，我记得我是没有啊。哎、欸，为什么繁星穿过去了？问号，惊叹号。我冲到你们家，怎么我变你们的人？没结束晚上。对呀、啊。哇，压力好大哦！欸、我压力好大哦，压力大。你要不要？你要不要干脆？